还行啊，这地儿。哎，而且这儿知道吗？其实我最想去的是这儿，就这个。兄弟们，这是百度的最核心的部门，每一个人怎么去掉自己的烦恼，去掉自己身上的这些，对吧？健身以后的这些臭汗。来来来，我们去这个部门采访一下，我看看这部门的领导在不在。嗯，是吧？哪儿写的？不是这个部门采访一个。你说我人不穿衣服站那儿，这部门的人怎么这样？这部门的人不穿衣服啊，站里边啊？阿黄，我给你拿着，你探头你看一眼，这里边的人办公特奇怪，都光着屁股。是吗？啊，这不是那个开发游戏的部门吗？女兵一间，不要。嘿嘿，你们阿黄，我也要去。怎么样？不是这部门怎么回事啊？可以。他们为什么办公都这样啊？哎，你先去拍，我有点事儿。不是我呀，真的，我想跟你投诉，真的。你们这部门的人办公都不穿衣服里边。